宋总，你了解我们家思乐吗？或者我们更直白一点说，你爱他哪一点？我刚刚不是说了吗？他总是独自一个人面对很多事情，还强装镇定，明明自己内心很脆弱又敏感。 就是因为这些，所以总是戴着面具，生怕被人看出来。季思乐，我想成为你生命中唯一一个让你放下防备的人。你在我身边，可以放肆的做你自己。 只能戴上面具，怕被人看穿。说的是你自己吧？什么意思啊？敲手指。这是你在想策略的时候才会做的小动作。你也骗不了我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离心问你爱齐思勒哪一点，你的回答分明是在偷换概念。你在演戏。我在建议婚姻。 没有爱的婚姻吗？浩宇，你真的爱一个人是什么样子？我是见过。郝军，你不要以为你自己有多了解我。看来离心说的没错，你娶她果然另有目的。那又怎么样？我真是越来越看不懂你了，你到底要干嘛？ 我自己有数，就不要管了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嗯，你之前说的找一个爱你的男人，这点我现在不否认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和他相处，不会让你为我担心。我能不担心吗？这虽然程程爸爸在江源很有名，但是我就是觉得配不上你这颗白菜。 原来我在你心里这么尖端，嗯，蝙蝠，让我飘一会儿。你太不了解你自己了，你给我清醒一点，迟早。哎，那婚礼你们是想去马达加斯加还是新西兰？哦，不对，那边现在好像冬天吧。婚礼这件事，他们家还没提呢。那怎么行？ 婚礼是一个女人一生中最重要的时刻，重中之重，划重点的。你怎么跟我妈一样？别别别，刘老师，我那还是比不了。哎，对了，你爸妈知道这事儿了吧？那你爸就没闹点什么？没，挺顺利的。这难得呀。 嗯，你说，他对我好，我是不是也应该慢慢去走近他，回馈他的感情啊？嗯，虽然呢，我不相信爱情，但是我希望你能拥有，好好的。嗯，走了，拜拜。 我想成为你生命中唯一一个让你放下防备的人。你在我身边，可以放肆的做你自己。看来宋浩宇是真心对待我的，接下来得赶快搞定爸妈那边了。喂，思乐。啊,啊，喂，妈，我有。正好刚才你爸还在念叨你，你这就来电话了。妈，我想跟你说件事。阿奇啊。 跟他有什么好说的？别给我，我不接。你怎么老这样？你，哎、呃、思乐，你爸他正忙着呢。你刚才要跟妈说什么？啊，妈，我其实……啊？怎么了，思乐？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嗯、啊，没什么，没什么大事那个，下次再说吧。你们先忙，拜拜。 小狗狗，轩轩也觉得好看啊。嗯，好好看。轩轩开心吗？开心。轩轩 <laughs> 啊，嗯、愿不愿意和叔叔一直生活在一起啊？愿意。那，叔叔看着轩轩长大，看着轩轩考大学，一直一直陪着轩轩，好不好？轩轩也愿意陪伴叔叔身边。 种子在心里等着结果，也后知后觉，决定每次当你不在，我就失落。就算像童话。我也愿意信一次。你说那我是不是也应该慢慢的走近他，回馈他的感情啊？ 叔啊哎，陆婶我想问您个事儿。嗯，您知不知道浩宇他平时有没有什么爱好？我看他不工作的时候啊，基本上在家里陪着孩子和老爷子。哎，对了，地下有个台球室，或许他喜欢打台球。他打台球？ 什么？让我看看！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爸爸的宝箱，轩轩的任务是保护它，不可以打开的呀！不可以！我想看嘛，让我看看嘛，让我看看。你干嘛？不要欺负妹妹啊！嗯，没事。爸爸，那里面有妈妈的宝贝，我想看。什么宝贝啊？那也要妈妈同意才可以。 萱萱说的对，晨晨要让妈妈同意才可以啊。那我们去找妈妈吧，我去楼上，您去楼下，分头行动，开始。萱萱，保护好宝箱啊！叔叔，你去吧。哎，好。你在干什么？啊。 听说你喜欢打台球，所以我就想来练练，然后陪你一起打。行啊，那我教你。嗯。来，把发力手和架杆手和球形成一条直线，手指用力啊，架在虎口，用眼睛瞄准。 你在干嘛？啊、哦？我听说你喜欢打台球，所以我想来练一下，然后陪你一起打。不需要。你你怎么了？你是因为我动了你东西，所以不高兴、啊？你不应该来这里。我只是想多了解你一点。 希斯洛，嗯，这里是我的私人空间，你不用了解。我知道你为我们的关系做出了很多的努力，所以我也很想为你做点什么，这没错吧？除了按照之前约定好的，在孩子还有爷爷面前我们好好演戏之外，你不用再做其他的事情。 演戏，我们这段时间配合的不是很好吗？希望以后也可以合作愉快。嗯、收拾好了，走吧，女人和孩子们都还在等。哎，走，我们领个结婚证吧、啊。我觉得我们现在需求不。 适合生活在一起。演戏是吧？

在黑夜中相逢。From this moment，想轻轻唱着我们，整个世界的美梦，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春夏和秋冬，敌不过。 爸爸，快的去哪儿、啊？爸爸惹妈妈生气了，快走！这是大人的事情，你别管了，回房间去啊！快去！你惹妈妈生气了，我就要滚！宋星辰，不要让我再说第二遍啊！ 这本来就是一场虚假的婚姻，虚假的家庭，对我，对他而言都应该是心知肚明的事情。他演好他的妻子，我演好我的丈夫，反正这场戏也持续不了多久。可为什么我现在脑子里这么乱？ 这分钟的心动，不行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妈妈，你跟我走吧，我要带你离开爸爸。晨晨，爸爸没有欺负妈妈，你就别气了，好不好？你不要骗我了，我都看见你眼就红了。 爸爸一定欺负你了，晨晨，那你就原谅爸爸了，好不好？妈妈好可怜啊！你真的好爱爸爸，可他却……唉，晨晨不爱他了，不会再爱了。谢谢你啊，晨晨。 妈妈知道你是想保护我，我懂。可我太小了，说不过他呀。我什么时候可以长大？我好气哟、哦！好了，不气不气。突然觉得有个儿子真好，还懂得要护着我。谢谢晨晨，因为晨晨爱妈妈。 妈妈也爱晨晨，可我不爱爸爸了，我不开心。那要怎么样你才能开心起来呢？你带我看看你的宝贝好不好？<laughs> <laughs> 啊，都是女孩子的东西呀，没有我的变形金,金刚好玩。 这些是妈妈亲手做的，是宝贝，要亲亲，不可以摔。晨晨，轩轩说的对，妈妈呢刚好也想跟你说，以后遇到再生气的事也不要摔东西了，好不好？为什么不能摔？爸爸也说不能摔，可我每次摔了，他都会给我买新的呀。他怎么跟你说的？ 宋星辰，我说过不许摔东西，不要再让我看到你做这样的事、啊。果然是你爸真讲结果。哎呦，这咋坏了？我看看。哎呀，这怎么修啊？不用修的，妈妈，找爸爸和太爷爷再给我买一个就好了。 晨晨，嗯，变形金刚你自己买怎么样？自己买可是小孩子没有钱啊，那就去赚啊。妈妈，我们是要带哥哥一起去那里吗？嗯。晨晨。 待会儿我们把自己的东西卖出去，赚到了钱，妈妈就带你买变形金刚，好吗？我要买下机架机！哇，好酷！走吧，快来看我妈妈亲手做的小首饰，好看哦！好漂亮的小姑娘！姐姐，你快看，可好了！这个真的给我的吗？ 谢谢你，别谢，拜拜，拜拜。哎哎妈妈，他们给我钱，妈妈。没事儿，萱萱，我们就当送给他一个，好吗？下次你不就知道了吗？你看，这还有这么多呢，没关系的啊。妈妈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 啊！卖东西啦，卖东西啦，卖东西啦，卖东西啦！西了西了弟弟好可爱呀！不能白拿，要给钱哦。但是我不喜欢戴首想喝水，渴了啊，等会儿啊。 不舒服啊，晨晨，哥哥刚刚就在这里呀，晨晨，哥哥刚刚就在这里，来，哎，晨晨，哥哥，宋星辰，哥哥，啊哎、晨辰辰辰辰晨，晨晨，宋星辰，哎，你好，哥哥，看见我小孩了吗？请问一下，你看到我儿子了吗？他就在那。 这么高？啊、哦、没有。哥哥，晨晨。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啊、<喂>哥哥，哥哥，哥哥。浩宇，我找不到晨晨了。妈妈，辰辰妈妈，晨晨，晨晨，宋星辰，你跑哪里去了？你急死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 没事吧？没事，妈妈，就是这位叔叔发觉了我，真的太感谢您了，真的谢谢。晨晨差点走丢的事，都是我的责任，我先跟你道歉。 对不起，下次不会这样了。下次，你还要带他们去那种地方吗？那个市场，我很多年前就在那摆摊了，绝对不是你想象中的杂乱。我的意思是，不管杂不杂乱，你教他们去摆地摊根本没必要。可你不能用自己的经验代替孩子的体验吧？就因为你这样教育孩子，才让他们没法学到正确的价值观。你能不能不要把你个人喜好强加给孩子？ 对，是我的喜好，怎么了？谁在结婚前口口声声说会适应我的喜好来着？不对，演戏是吧？瞧我这记性。我在跟你聊晨晨走丢的事情，你扯到哪里去？我不就在跟你聊这件事吗？你可真好笑啊！你今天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了？ 人前陪你好好演戏，人后跟你互不干涉呗。麻烦你起来一下。你要干嘛？以后我都睡这，免得干涉你。随便。 这么晚还不睡觉，爸爸，我对不起，你不要跟妈妈生气好不好？我不是跟你说过，大人有大人的任务，小朋友……我知道这是你和妈妈的事，我不要管。来。 下次不要再让我和你妈妈担心了，嗯。爸爸，嗯、他爷爷说过的，男孩子要对女孩子多照顾，你哄哄妈妈，知道吗？嘘，怎么又来啊？好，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很乖，我去睡觉。 在这儿，第二个也在这儿。轩轩怎么还不睡觉啊？叔叔，我在做任务。任务？什么任务啊？妈妈说过，做事情要有始有终的。轩轩和晨晨去集市做任务，回来要整理。那轩轩，妈妈带你们是去做什么任务啊？买玩具任务。 因为变形金刚哥哥玩坏了，妈妈想叫哥哥买东西要钱，钱要赚，所以东西要爱。你是说，妈妈带你们去摆地摊，啊，带你们去做任务，是为了教你们怎么爱护东西？是，自己赚才更喜欢。 推开仲夏夜的梦，要爱护的不只是保护，还有叔叔。因为妈妈说过，叔叔对我们好，我们也要对叔叔好。如果，万一如果，没想到宋夫人的策划案有这么好的前期反响，目前有十几家一线品牌都希望能合作。 如果这场婚姻、这个家，他根本就没有当做是一场戏。宋总，宋总，推介会一个月后举行，由于临时加入的品牌过多，策划案上许多细节都需要宋夫人亲自调整。好啊，这件事情我会亲自跟她说的。 那我之前做的又算什么？ 轻轻唱着我们，整个世界的美梦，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春夏和秋冬，敌不过这一分钟的相拥。 我猜都在你眼中，永远保留着，永远守护着我们的。 的迷宫，你还在我心中。有太多的相逢，来去太匆匆，忘记了曾经有过的心动。这分钟的心动。